我在84年的时候就到美国去留学，那个时候全世界的科学家都在讨论解读 DNA 上面的基因，来找到癌症的原因。这就是后来90年代真正启动的人类基因组计划。我们中国在这个计划里负责了哪些方面？当时我们是把这些染色体分给了全世界16个实验室，不同的国家。那么我们中国要选哪个染色体呢？我就请教了曾益新，他是研究鼻咽癌的遗传学家。因为鼻咽癌呢是我们中国人特有的癌症，按照他的数据应该在3号染色体的短臂上面，我们就选择了这个部分。那现在这个3号染色体上关于鼻咽癌的这个基因我们解开了吗？很遗憾，我很想告诉你我们找到了。因为癌症呢是一个复杂疾病，它可能不是一个变化，可能是好多，所以这个部分就引进了现在在做的更大的科学计划，叫做精准医学计划。过去叫对症下药，现在是对基因下药。没错我们现在解读的是基因的序列。我们要把这个序列的变化和疾病关联起来，这个影响到我们每个人的生活，影响到我们每个人的生老病死。但是于教授，我们平常也能从不少的文学作品呢、电影大片里看到一些假设，技术发展突然有一天失控了，人类将面临的难以承受的灾难。比如说前段时间大家广泛讨论的一个话题啊，就是基因编辑婴儿的事件。对呀，作为一个基因学家您怎么看？我们解读了人的基因组，就好像把潘多拉盒子打开了。那这里边出来的有神仙也有妖怪。我们最终的目的实际上还是要造福人类。要尊重每一个人，要尊重生命。技术它是一把双刃剑，等它用到社会的时候，我们需要大众伦理道德法律所有这些社会要素都来参与，都来决定我们怎么来使用这样的一个工具。这像我们的伏羲女娲图看到的一样，一定要有规矩，也一定要守规矩。说得特别好。伏羲女娲图它有各种各样的面孔，每个人的长相都不一样，服饰不一样，甚至交尾的形式都不一样，但是他们有个共同点，规和矩。您说的对，好像冥冥当中高昌的画匠们也在告诉我们什么是可以改的，但是有规矩这件事情绝对不能改。说得太棒了，谢谢。没有规矩不成方圆。